本期视频带大家航拍惠州博罗县惠博大道两侧以及东山省级森林公园周边的所有楼盘。首先，为了方便理解位置关系，我们先放上一张地图，把本次航拍的飞行路线标出来，其中红五星就是起飞和降落的地点。现在正式开始介绍。首先，正前方这个高层加别墅项目名字叫华基江山。这本来是一个超大型项目，但是建成了现有部分之后，后续的部分由中州地产接盘继续建了，后面的部分就叫做中州半岛城邦了。然后右下角这里有个博罗中学、中州实验学校，这应该是给整个项目配套的学校了。接下来我们换个角度看一下后面的几个楼盘。首先左上角叫东江相遇，也叫做钓鱼台。然后在它旁边这个楼盘叫做金科怡景园。然后我们正前方这一大片就都是中州半岛城邦了。右方出现的这一片还被绿幕墙包围的工地是它的4期项目，叫中州江山美院。然后我们往前方飞，后面有一大片也是高层加别墅的大项目，这里是保利山水城，是一个建成有一些年头的大盘了。在保利山水城门前这条路叫做惠博大道，这也是连接博罗县与惠城区的一条主干道。保利山水城后边黄色的楼盘叫依云花园，在它旁边有个高层加别墅的项目叫方圆东江月岛。然后保利山水城旁边这里有个博罗育英学校。再过来这边有一个也挺大的楼盘叫华宏新岸城。然后我们转过来看一下惠博大道东江岸边这里的情况。这边只有一个楼盘叫惠景家园，在它旁边有2家行政单位，分别是出入境检查站和消防大队。然后江上方前方就是长深高速的东江大桥了。从东江大桥再过去，那个在修建的是赣深铁路的过江大桥。然后在右侧有个碧桂园十里江南的项目，是个挺大的项目。然后左前方那一片叫做润城双碧湾，这个楼盘规模也不小。然后前方远处就是惠州的江北中心区了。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赣深高铁过江大桥的建设情况以及旁边的碧桂园项目。然后我们倒飞视角回到江边，沿着东江一路向西，把江北侧的楼盘全部盘点一遍。首先是惠景家园和2家行政单位，然后远处箭头所指是惠州北站。然后我们转过来，这边楼盘就比较多了。首先后边是华宏新岸城，然后前面这个楼盘叫水岸丽都。接下来后面是那个大盘保利山水城，然后在它的前面靠近江边这里工地是中州江山美院4期。然后右边的这个空地后面要建一个大商业项目。接下来是中州半岛城邦项目已建成的一部分，然后在后面是金科怡景园。现在画面下方的部分整个都是中州半岛城邦的部分了。然后在后面箭头所指的这个高层的位置叫东江相遇，也叫做钓鱼台。接下来我们就又回到视频开始的位置了。前面这个项目是华基江山，然后在华基江山的后方那个高层加别墅的规模稍小的项目叫城市山路。然后视频的左边则出现了一所规模很大的学校，是博罗中学，应该是博罗县最好的中学。然后旁边的这个项目叫东江豪门。这时我们就看到东山森林公园的整个了，中间这个是南广场，在广场的左侧这个楼盘叫金碧湾。感觉广场两侧这2个楼盘环境是相当好啊，
正好建在这个森林公园里边了。然后我们继续向西边飞，这边开始挖山了，然后又出现了一个规模很大的楼盘。挖山和旁边的部分同属于一个项目，这个项目的名字叫横幅山与海。然后在它的旁边，这边还有一个项目，名字叫做水映山。接下来右侧靠近路边的部分又出现了2栋高层的小项目，这个项目的名字叫做水岸阳光花园。再接下来我们就来到了波罗老城与新城的分界点了，可以看到两边明显的区别。接下来我们就在这里简单的高空环绕看一看，可以看到波罗县从西向东整个的发展进程。可以看到西边是县城的老城区，而东边则是新楼盘房地产发展的主要区域了。然后我们向北边飞一下，把这个森林公园后方的一些楼盘简单介绍一下。首先前方正下方这里的楼盘叫做明聚半山花园，然后在右侧这里就是这个森林公园的北广场了。在这期视频里我们只介绍靠近森林公园这一边的楼盘，远处的不介绍了，因为后面还有一期视频专门介绍那一边。然后我们继续，接下来右边出现的这个楼盘名字叫半山豪庭，然后在它旁边这个楼盘的名字叫城市绿洲，然后继续在旁边出现的这个楼盘名字叫金泰瑞和园。这3个楼盘也属于能享受到森林公园新鲜空气的地方。然后右侧那边有一个小楼盘叫盛源体育花园，这里比较靠近波罗的体育中心了。然后飞机就进入低电量返航状态了。返航途中我们顺便再看一下森林公园的南广场以及东江豪门的园林。通常来讲，在起飞点附近的楼盘镜头总会相对多一些，因为飞机在低电量返航后，最后的镜头也只能拍附近这里了。感谢您能看到这里，当然如果您都能看到这里了，特别欢迎您能点赞评论，因为这对我的创作非常重要。好，到这里本期视频就要结束了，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祝大家周末愉快，谢谢大家。